民宅铁门被强风吹到凹陷毁损，随风摇晃。警方获报有人受困，到场赶紧化身铁工，一片一片把铁片拆下来。我就觉得你这样子是很敬业，你知道吗？其实也不是你的工作。住户连忙出来道谢，就怕老妇人被锋利的铁片给刮伤。警方加快手脚，赶快拆除。进入秋天，东北季风来袭，云林沿海地区刮起了强阵风。日前四湖乡就有民众报案，铁门被强风吹到毁损，无法顺利拉开。家中有高龄长者需要出门就医，受困在了屋内。警方获报到场，发现住户全都是老弱妇孺，还有拄着助行器的高龄长者。眼看找不到人可以修理，他直接徒手将铁片拆除，让住户顺利脱困，可以外出看医生。老人家行动不便，受困其中。李员到场后，立即向民众借用破坏剪拆除铁门，两人平安无事。警方冒着强风，发挥人民保姆精神，解救受困民众。住户连忙道谢，谢谢警方解救他们一家老小。TVB 新闻张从明云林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